每一天，牧师甲你做伙祈祷。今仔日是2月13，诗篇104篇34节安尼讲：愿意欢喜接纳我的默想，我要因为上主欢喜快乐。3个来祈祷，我要因为默想你来欢喜快乐的天父，愿感谢你，主啊！你是拯救阮的活命，赏赐阮的快乐，扶持阮的软弱，建立阮的信心的全能上帝。主啊，感谢你伫阮生活中施落无限恩惠甲慈爱，你的恩典亲像清早的露水，润得阮的生命，也亲像光灯照伫阮头前的路。主啊，感谢你伫阮拄着患难的时，陪伴阮来行，也用你的手牵阮来往前。主啊，因为你的话是阮脚前的灯，路上的光，所以阮意爱听叹你的话。主啊，愿你欢喜接纳阮的默想，就安尼，我要因为你来欢喜快乐。祈祷是奉主耶稣基督的圣名，阿们。耶稣听你，赐你平安。